大家好，我是旭哥沃坎，欢迎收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这是少女回战最香最色手游，旭哥来做攻略了。那今天这攻略分享这游戏的必抽人权女角啊，那还有这个最香最全的这个限时礼包嘛，都会分享给大家。那这个游戏呢有很多新词的角色嘛，那哪一只角色是必抽呢？旭哥这攻略分享给大家。当然这个 T0 神角诸葛亮之前就有分享过攻略嘛，大家可以看之前的这个攻略。T0神角必抽，这只一定也是抽起来的。好，那还没订阅频道呢，记得订阅频道，所以关注旭哥手游攻略。那频道有各种最新的这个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兑换码、游戏的虚宝虚好独家最新的。那旭哥也有这个放置型 RPG 啊、后宫 game 啊，还有这个三国啊，都有这个少女回战攻略专区，都放在里面。放置型 RPG 这个，之前有这个最强转蛋推荐啊、未来式啊、各种 T0神角什么的。好，那这个最强人权女角攻略的话，那这只刘备基本上是绝对必抽的、啊，因为这只刘备呢，它之后会有这个 UR 加的这个抽池。那这只 UR 加在日本呢，日版他们是最强等级的 ，SS rank 就是最高等级，就差不多是 T0 等级的。那这一只呢，它的 UR 也是非常强势的，然后图又很香，穿的都很香啊。这两个图都很赞，所以基本上这只是必抽，它的 UI 也是非常强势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日版的 Wiki 攻略哈。刘备呢，他在这个 SS rank， 他这边有讲嘛，他就是这个有激励，然后仁德，激励就是全体攻击力上升，还有防御力上升。那仁德呢，就是有这个洛英的辅助，就是被伤害可以减少，这样就是很好用的这个 UR 加。他是在 SS rank T0 的这边。那这个 S rank 的话，也有这个 UR 的刘备一样，就是在最底下这边有讲到，刘备在最底下，一样就是很好用的这个 support， 就是有激励，我方全体攻击、防御还有上升这样，然后这个仁德就是这个洛英的辅助，这两个技能效果都是非常好用的，所以基本上呢，不管是 UR 或是 UR 加都是最顶级的，所以基本上这只刘备一定要把它抽起来。那就是把它抽起来就对了。那这只 UR 和这个 UR 加的这个马超，哇，超香的，基本上也是必抽啊。这只在这个日版呢，就有这个 UR 加，已经有这 S rank， 差不多是 T0 到 T1 非常强力的角色。那这只有强力的这个复活技能组，这只是超香的，黑丝、白丝都有啦。这个是黑丝，这是白丝，哇。也太大了吧，这欧派后面还有镜子啊，这个太色了。好，那在日本的 Wiki 排行，这个 S rank 差不多介于这个 T0 到 T1， 就是马超的他的 UR 加，他的 UR 加他是属于这个 attacker 攻击手的这个角色，那他可以把这个敌方的这个主力输出啊，直接把它粉碎掉。再来呢，他有这个击破时呢，他可以追加这个技能的发动。还有这个战斗不能死，就是被打挂的时候，他有机会复活，可以复活这个就是这个角色马超非常好用，他可以发动这个技能组可以复活。再来呢，他的一般的他的这个 UR 就已经有 A 级了，也是非常好用，所以基本上你就算抽 UR 你也不亏啊，也是一样很优秀的这个 attacker 嘛。就是有很优秀的这个技能的输出啊，然后可以复活啊，还有可以这个单体攻击特化的 attacker， 所以基本上这只马超是必抽人权女角啊。再来这一只吕林琴呢，也可以把它抽起来，因为这个 UR 能力是非常好用，你假如这个元宝还够用的话，可以考虑抽一下。这只在这个日版的它的 UR 呢是有 S 级的等级的，就是差不多是 T0 到 T1 的这个等级。那就行有余力可以把它抽起来，这只算是蛮强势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日版的这个评价好了。日版的评价呢，这个吕林奇呢，吕林奇它是在这个 S rank 的 ，S rank 就大概介于这个 T0 到 T1 左右的这个强度。吕林奇就是 UR 就有这个强度，它是这个 supporter， 他有说这个他的落音技能呢就是还不错，然后再这样子有这个神佑可以提高个攻击力，还有这个物理防御力的上升，那神佑呢也可以让这个大伤害无效化，所以就是有很好用的 support 的技能这样，所以日版是蛮推荐这一支吕林奇可以把它养起来，所以大家假如就是心有余力的话呢，主要是先抽刘备嘛，心有余力这支吕林奇也可以考虑把它抽起来。然后你的元宝就很多，或是大课长，那就这次可以优先投资这样。
算是不错，就把它抽到这个 UR。主要是这个 UR 有很不错的这个效力，这个吕林奇。那这支 UR 董卓呢，旭哥还蛮推荐大家抽。这支未来会推出 UR 加的版本。那 UR 加的版本呢，基本上排名是有这个 S rank， 差不多在这个介于 T0 到 T1 之间，就是非常强力的这个输出的角色。所以基本上把它抽起来就是不亏，而且它的 UR 基本上就已经好用，还没升到 UR 加的时候就已经好用。那你只要元宝够的话，可以把它抽起来。元宝，基本上无氪应该是不太够，因为太多想抽了。大家都有跟旭哥反映，就是说啊，元宝不够，因为女角都太香了，这个是必然的，太香了。然后这只呢是走这个平胸萝莉型的，基本上在那个一般三国的话，都是董卓都肥宅那种型的，就这只走这个平胸萝莉，好像还蛮受好评的，而且这个脚蛮香的。大家好像蛮喜欢这种型的，想被踩的感觉是不是？好像颇受好评。那这只呢，董卓 UR 加在这个 S rank 是有的。S rank 的话，董卓给大家看一下，董卓是在 UR 加，他这边是属于 attack 的攻击手嘛，他有这个英杰之霸，其实他这个会复活，算是蛮优秀的，所以算是一个力量型，然后特别这个强化的角色。然后下面有这个 UR 它也是非常好用，最主要它这个英杰的霸气感觉是不是蛮好用的，可以复活这样，然后可以就是有这个防护档的这个，然后给予伤害上升，敌全体这个就是可以降防这样，所以这基本上呢抽起来一定是蛮赚的这样。那我们来讲这个最新最全的礼包码兑换教学攻略啊。首先点这个画面右下角这个摇杆的符号，点下来之后，我们再输入这个最新的一株礼包码，这个大写 HAPPY， 然后51HAPPY 51，然后兑换，这个可以拿到510个元宝，这个金锭超爽。还有这个就是幸运福袋，幸运福袋有很多好东西啊。这个是最新的一组，大写的 KOG， 然后666，KOG 666，然后按兑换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个10个这个邀约券的 SSR 了，超赞的。我们就来输入 VIP 大写的666，VIP 大写666，按兑换。这个可以拿到10个这个星耀城，然后这个轮回盒以及这个2个郁金香。好，那下一组一样是前面 VIP 大写的，后面是888，按兑换。那这个有12个这个星耀城，然后8个这个邀约券 SSR， 可以抽到这个 SSR， 赞啊！再加上这个玫瑰花。再来下一个 VIP 999啊，999怎么变928？999，那这个可以拿到这个星耀城，重点有这个12个邀约券的 SSR， 爽啊！元老 SSR， 还有这个玫瑰花。接下来我们在这个邮件有这个50万的这个预约奖励达成，我们可以去领取。这里面呢有这个 UR 哪吒，哦，太香了，太香了 ，UR 哪吒，然后有这个20个这个就是乾坤圈这个碎片嘛，700个元宝，然后仙果南仙果10个这个 SSR 的邀约券，还有这个轮回盒零啊，开局就可以拿到这个哪吒了。哦，来了来了。好，那今天攻略就录到这边了，大家记得订阅旭哥沃卡频道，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我们下一见。